本节目由《三国志战略版》冠名播出。谢谢，哎，好，快坐，坐下好聊天，哎，好，谢谢。好的了，你看你说完了啊，他们几个抢到你前面了啊，谢谢。曲目为直终必弯，养狼当犬看家难，墨染鸬鹚黑不久，粉刷乌鸦白不鲜，蜜饯黄连终须苦，强摘瓜果不能甜，好事总得善人做，哪有凡人做神仙。对了，哈哈，哎，不来了，哎呀，你们太会起哄了啊，是不是就等这句话呢？嗯，那天我就打开始就不让你们张嘴啊，看看你们沮丧不沮丧啊，听书听个乐啊，高兴，这不就是快乐吗？我也想跟你们似的找地儿听书去，没地儿听去。我小时候还有老先生说书，这后来屡屡行行的老前辈们都没有了，到我们这个岁数，全中国也挑不出几个说书的来，这行不好干。那说相声还行哈，做个大褂120，买双布鞋15，咱们几个人哈，咱们起个照，咱们就什么什么相声社了，怎么着都好干啊，唯独这个说书这不好弄，一个人坐在那儿，他连个帮忙的都没有，所以说这行挺难啊。你还得坚持着说呀，因为打小学的这个，你让我不干这个我还挺难受。我特别想跟你们似的坐底哈，找人一说书，我跟他起哄去，这多大的乐趣。哎呀，盼着吧，盼着这行能多有一些个人才啊，别把他丢弃。评书不会特别好，但是也不会死，现在正处在最尴尬的时候。其实我小的时候听书，那屋子都没多大，底下那板凳也就坐个40人、50人就了不得了，有那个小书馆20-30人，是吧？冬天这儿点一大炉子，坐着一壶，壶里喷着那个热气儿，坐在那儿嗑着瓜子儿，包着花生，满地都是花生瓜子皮儿，一踩嘎吱嘎吱的。冬天有时候还给切点青萝卜，一喝茶一听书，那个给个县长都不换，真的，县长不换，真的，啊，很快乐啊。现在没有这个乐趣喽啊！现在也别说，现在我还行，我没事，我倒是上网看看大伙儿怎么说我，也是个乐趣。我最近我对什么营销号啊、自媒体写的东西，我很爱。我看完我真乐。你要说弄一相声，你让我听，我乐不出来。我一看他们大伙儿这，就是连说带起哄这劲头，我看着挺高兴。我那天看了一个。是微博是头条我忘了，哎，看他们那个老有那个什么八卦什么的啊，大爆料，我有时候挺爱看，因为我知道他们是瞎说。你们看完你们不知道，我有时候一看啊，他说艺人张三李四，我认识，我也知道人家平时怎么样。我一看他那就是他们几人设计的。有的时候呢，一个说完之后呢，跟着七八个都这么说。那天这把我乐坏了啊！我不是谁看见了，我看有人家。自媒体说郭德纲每隔3个月就看一回心理医生。哎呀，我乐了不行了，我都啊，我说这个心理医生是需要我去疏导。太好玩了啊，我还得每3个月去啊。
他那想可能是我三个月犯一回病是。我这个人最大特点，我就是心宽，啊，我这点特别随我奶奶。我奶奶活了99岁，就是因为心宽，啊，您想想，就我从小到大这半辈子所经过的事儿，但凡心窄，我早死了啊。活到今天都是由于心宽，这个很重要。您各位也是啊，要学会心宽，要学会不生气，所有的病都是从生气上得的。你不生气你就没事儿，你一生气你浑身上下哪儿都难受啊。要学会心宽，好多事儿不重要。你包括上学的时候，我也曾经上过小学以及初中一年级啊，谢谢大家的鼓励啊。我也上过学，有时候也着急，哎呦坏了，又要交作业了啊，这个就要了亲命了啊。今儿留了作业得写，写完明天交，交完了后天老师就得骂我啊。这可怎么办呢？后天他就骂我，我就自己劝自己，我想大后天这事儿就过去了。哎，一下豁然开朗啊，别老琢磨明天跟后天，你想大后天，天大的事他有过去的那天呢。哎，你直接跳过去，跳到那儿，哎也一下行了啊。这个云开雾散，享晴博日，大太阳地儿啊，心里很痛快很高兴啊。这个人活着不一样，把心搁着当件就行。那有的时候我们这行就是也挺好玩。其实啊，有人说老说你们相声界这么着那么着，哪行业都一样，有人的地方就会有各种的矛盾，就看你怎么梳理它了。有的时候确实，我有时候老说，我说咱们这行咱们需要提升素质。为什么说书啊、唱戏啊、说相声旧社会老让人看不起，是因为你们自己看不起你自己，人心得搁着当件儿来啊。包括咱们这回说这个三国也是，不是讲三国的故事，分析的是三国里的每一个人，必须讲出来设身处地他此时此刻为什么要这样，把人说明白了，事儿就说明白了，它是一回事儿。考你们一个问题，上回书说哪儿了？再见，我不跟你们玩了啊。你看这个别人说书那观众，哎，你说到哪儿说到哪儿了，先生多省事儿啊。我跟您各位这玩，这也仗着我学历高就完了、嗯、啊。哎呀，没有学历啊让你们看不起我啊。各位都是有大学什么那个没上过学，没上过学、啊、我这个骄傲得很，我还喊幼儿园了啊。行了啊，别添乱了，咱们看点正事儿吧。书接上文，我想想咱们说在哪儿了啊，说的连环计了啊。怎么样，哎，服不服啊？嘿，光想起一个连环计来不叫能耐，关键连环计说到哪儿了，这很重要啊。已经说到了凤仪亭，这个凤仪亭这个环节很重要。为什么呢？有这么两句话，说是三战虎牢白费劲，凯歌奏响凤仪亭。虎牢关三英战吕布，刘关张哥仨打一个吕布费这么大劲都没赢，但是在凤仪亭这儿让貂蝉大姐姐把他打败了。我这么一说，您就能理解这个环节、这个棺木的主要意义。王司徒巧定连环计，它是一环扣一环。其实它这一环扣一环呢，很容易被人识破，只不过赶上了一个是董卓这个状态，一个是吕布这个品性，这也是故事发展到这儿不得不如此。这个情节是老天爷设计的，所以说他必须是这么一个走向。吕布陪着董卓到金殿上跟汉献帝聊天，皇上跟那儿坐着，董卓在这儿坐着，这儿聊天。在这个金殿上皇上就是傀儡，岁数也不大，也不到20岁，小孩一天到晚的也不知道如何是好，保住命就行，坐在这儿天天听着呗啊。董卓说什么是什么，好家伙，
董卓那嘴，汤汤汤汤汤汤，国家如何，百姓怎样，群臣如何如何，咱们怎么样，说了天花乱坠。皇上那儿听着，吕布一觉这机会来了呀，啊，这个他跟这儿给皇上上课呢，啊，你看定场诗都说六个了，皇上还喊呢，再来一个吧，啊，是吧？机会来了，由打金殿上，吕布就下来了，来在午门外，骑上自己这匹赤兔马，那像飞一样。干嘛去？偷人去。啊，要去见貂蝉。吕布从来没这么兴奋过。今天心里边那个抑制不住的开心，那个心呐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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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肚子里边直敲西河大鼓。眼瞅着来在了相府，就是到了董卓的府地，翻身下了马，有人把马接过去，他这手里还攥着方天画戟，这是他的那个武器啊，拿着这个直接的往里边就闯，没有人敢拦着他，他在这儿谁拦他呀？除了董卓之外，就是他说了算啊。由打前厅奔后宅，一边走一边喊着，貂蝉，貂蝉，貂蝉妹妹，蝉妹，嗯，也不谁给他设计的啊。由打前面奔后宅，因为这后宅他是常来常往，每天来了跟董卓这儿请安，也得上这屋去啊，也没人拦着他啊。说话之间就到这儿了，就这一挑这帘子，貂蝉从屋里往外就迎出来了，听见了吗？早听见了。哦，好，他终于来了，他不来我们两个人不能私会，这个事儿挑不起来，非得让董卓知道知道他上这儿调戏我，我们两个人有私情才好进一步的发展。听见声音有打外边由远而近，不能让他进屋，他一进屋对我们来说这个事儿行使起来麻烦，必须的，第一要拖延时间，第二要让董卓看见。他在这屋里边，董卓一回来带这么些人走了院里哗啦哗啦的就听见了，他容易跑，所以我得把他从这屋支出去，找一个很开阔的地方，适合观众跟着看，那你得让董卓能瞧见这事儿才行呢，要不然没有意义。所以刚才听见声音，拿起粉扑来先展了展脸，简单了补下妆，粉扑撂下，一转身就奔门口走，一打开这帘子，他正进来，拿手一推着前胸，没让吕布进来。啊，将军，此处耳目甚多，聪明啊，你不让他进，你得有一说辞，还得让他信呢，对不对？耳目甚多，这话讲究了，有丫鬟，有老妈子，有扫地有干活的，哎，耳目甚多，这说的合适啊。你说别的不行，将军别来，这有仨说相声的，这不行。那吕布更得进去了哈，我看看是哪团的啊。耳目甚多，你我凤仪亭一会。他这园子到最后一层啊，有一花园，花园里边呢有一个凤仪亭，有凤来仪嘛，有这么四个字啊，您上那儿等我去。吕布实际是一个很单纯的人啊，怎么说怎么好，哦，好好好好，一转身往外就走，奔凤仪亭，穿过两层院子就到后头了，很大的一个花园，在花园里边呢，方砖呐、甬路啊，就在这儿有一亭子，八角的凉亭啊，上面还挂着匾，写着凤仪亭。这儿呢有五凳台阶，五凳台阶三尺五，因为每块砖大概是七多一点到不了八，那么说五凳五七三十五，三尺五大概是这么高，过去的
那个尺寸啊。上去之后，亭子里边有一个石头的桌，有俩瓷墩儿。逛花园累了，跟这儿歇会儿。就在这个亭子边上，有这么一个荷花池，里边什么荷花啊，哎，开得很茂盛。正是这个时候，他就来了。进了花园之后，先把自己这方天戟找一墙，立在这儿。回头看了看，貂蝉还没来，自己迈步就奔这凤仪亭来了。来到这儿，坐好了，等着，不能跟这儿来回溜达哈，让人觉得都没有城府似的啊。但是心情很愉悦，很兴奋，也非常的紧张。为什么？你是翘班出来的，你保护着董卓见皇上，那儿跟皇上正谈国家大事，你跑出来泡妞来了，当然是很兴奋啊，很开心的事情。但是那意思，你快点来啊啊！这一会儿他找我怎么办呢啊？等着啊，等了老半天，这貂蝉才来。为什么呢？故意的，故意的，不能去太早。去太早了之后，你说，说也说不利索，没弄明白，完事你先跑了，白染这水，非得把你拖住了，啊，把董卓等回来，这事儿就热闹。所以稍微的又捯饬了捯饬，把花又弄了弄，哎，差不多了，觉得可以了，你说你不能再抻着了，再抻着他真走了。分花拂柳，又打这儿就过来了。往前一来，哎呀，吕布爱的都不行了，太好看了啊！这大姐姐啊，你看这个白净劲儿啊，你看人家那个眉毛、那个眼睛，哎呀，狗都叫来了啊！貂蝉撩着衣裳上这几凳台阶儿，走到跟前，拿手啪。就把吕布的这俩胳膊呀攥住了，就这么一抬头一看，吕布骨头节儿都酥了，瞧不了了，愣在这儿了，连话都不会说了啊。貂蝉看着他，将军呐，将军，我可看见你了，有两句话我要跟你说清楚，说不明白我死都不值。哎呀，七呀，他管他叫七，也对呀，你看王司徒那儿他都磕头叫老丈人了吗，是可以的啊。哎呀，七呀，哎，现如今我已然是不洁之身，我已经啊跟董卓睡了好些日子了，对我来说已经不干净了，不洁之身，没有资格再做你的妻子，但愿得来生我能够跟你共笑于飞。我这辈子没有资格了啊，我没有脸再跟您在一块了，等以后下辈子吧。这是个客气话，得先把这话说了前边。吕布感动的都不行了，不，哎呀，何出此言呢啊，我今生我誓要娶你，我发誓我一定我会娶你的啊，就之前你跟我爸爸这么好那么好那都不重要，表态那不重要。其实人家貂蝉是拿这两句话问问你，看看你心里是怎么想的，他这么一说，貂蝉就踏实了。哎，将军呐，将军，我父王司徒敬重将军的人品，才将我许配与您，万没想到老太师如此行事，真真叫人说到这儿啊，眼泪就下来了。各位，这是影后附体啊，他跟他有什么感情啊，满盘也没见过几回啊，那说哭就哭，哟，这个眼泪啊，泣不成声，后边的话都没说出来，把吕布感动的都不行了啊！
吕布眼圈也红了，哎，别哭，我也没想到事情是发生的这个样啊，我这很爱你啊，不管天塌地陷，我一定要跟你在一起，语无伦次，竟说点这没用的话。好，将军，你何日娶我呀？这个话说的太狠了，啊，人家那儿刚跟你表态，我要娶你，我爱你，哪天？这就是挤的人啊，往根儿上挤的。你别说那没用的话，那你起誓，你赌咒，你这个那个的，哪天？就这一句话，就把吕布给叫住了。哪天呢？他也不知哪天，因为吕布这个人，咱不止一次的赞美过他，有勇无谋。啊，白对不起这1.8米大高个，一身的能耐。小伙子长得又精神又俊吧啊，不管用，他跟貂蝉斗，他斗不过他。貂蝉那个演戏，那个方方面面，从表情到情绪控制得非常好。今天就问你，哪天？你不说娶我吗？好，我愿意啊。你说个日子吧。那能说得了日子吗？对吕布来说，这会儿这心里边啊，各种滋味都在一块儿。第一，很爱貂蝉。啊，到这会儿是色胆包天，要不然不能来呀、啊。此其一，第二呢，又担心，担心什么？担心金殿上董卓一回头，人呢？我怎么交代？对吧？他其实心里想的是，我又得跟貂蝉好，这份工作我还不能丢了，我还不能出事儿。他想的是这个，就单纯吗？但人家不是这个，人是要你的命来的呀。所以一问这句话，僵在这儿了。此事需从长计议，就是别催我，我会有办法的啊！你再等一等。貂蝉一反腕子一推，把吕布轻轻的一推，推开了。吕布就往后挪了一步啊，心说怎么了？貂蝉叹了口气，哎，擦擦眼泪。闻听得将军您是盖世的英雄，万没想到你受制于人，不好惹呀。貂蝉真不好惹，就这几个字儿多坑人呐。因为像这种勇将很在乎自己这方面的名誉，老得是我是天下第一啊，谁也不如我，我很厉害，我这我那个的啊。人家你这好，你是天下第一，天下第一，那你干这事儿，受制于人，啊，人家管着你，控制着你，是吗？是，他自个儿也承认，但这话分谁说？那董卓说我得管着你啊，他很开心，是你是我爸爸，这行。在心爱的并且没有得到的女人面前，人家说这句话他接受不了，啊，哎，这个。脸都红了，接着有点臊得慌了哈、啊。就这会儿功夫，貂蝉站起身来，好吧，将军，我不难为你，也是你我二人缘分太薄了，咱们来世再见。就这一转身，拿手一扶凤仪亭的这柱子，抬腿踩着踏板，整个人往外就窜。要往这荷花池里跳，真跳吗？真跳，您放心，1%100,000的跳，这个不能让你看出假来，而且准知道死不了。我跳，你肯定得拦着我呀，这都算好了。你说吕布有什么意思？对吧？人家都设计完了，都想到前面了，连你的词儿在你的动作都给你想好了，你还严格的按照剧本去完成呢。他是武将啊，那儿一往上窜要跳，他过去一把搂在怀里边，由打这儿接到地上来。哎呀，貂蝉泪如雨下，就靠在吕布这胸口这儿，这眼泪啪嗒啪嗒的，委屈啊。吕布赶紧劝，哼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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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别死，千万别死啊！我一定会娶你的啊！这个是朝里的事情，我能处理得好啊。语无伦次，啊！但是到这会儿，吕布还是很清醒的。为什么呢？出来的时间可是不短了，马上就要出事了啊！赶紧给擦擦眼泪，妻呀，你容我一容。我马上就把这事情处理好啊！处理好了之后，我一定要娶你，我一定娶你啊！其实这话说的是敷衍，就是你先别哭，我先上班去，有什么事儿回来再说。他是这么想的啊！哎，你先别哭啊，别哭！转身要走，下了这个凤仪亭的台阶，刚下去还没走，貂蝉这儿长叹一声：“哎。”再若相逢，不知何年何月。这话就如同啊，套马的那杆儿，是吧？拿那绳子啪。吕布就是那马，这绳套拉在脖子上，马上就回来。一听这个，哎呦，钻心的痛！你说这话多让人感动啊！啊，转身就回来了啊。这儿回来拿手一抱貂蝉，貂蝉一推他，那意思你说的都没用，你去忙你的吧，就是这个节骨眼您记住了，一个要往怀里边抱，一个要往外边推。花园门那儿有人大喊一声：“狗子大胆！”谁呀？董卓回来了，该回来了，在金殿上跟皇上正聊天呢，啊，小皇上抱着说吧，咱也说不过你啊，说吧，他这高谈阔论，治国如何，安邦怎样，老百姓如何，当当当当当当，说着说着，小皇上看看他，太师，脑门绿了。嗯，绿了啊，董卓看看。脑门是没绿，一回头吕布没了，嗯，可能要绿。辞别了圣驾，由打金殿上就下来了，下来就问吕布呢，跟着好些人呢，好几百人呢，甲士们啊啊什么啊，奉先呢骑马走了，快快快快回府回府。他了解，他太了解了，赶紧走，再回去晚了就了不得了啊！这一帮人赶紧弄他，上了他那拘辇。所谓的拘辇呢，就是一个躺椅，底下四个大轱辘。这过去是皇上才能坐的，他这个身份呢，谋朝篡位嘛，来这么一个。这帮人推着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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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往府里跑啊！到了门口，往常呢，下这你想啊，这个董卓300斤呐，大胖子，一下这个再加上身份。这多少人过来搀呢，这再搀下车，哎，如何如何，今天没有，嗯，这车到门口还没停稳了，老太师蹭就下去了啊，啊，大伙儿眼神没明白，一道方啪的进去了，哦，这样以后咱不用抬他呀，啊，他跑得比咱还快呢啊，哎呦喂，由打前厅进来，一边走一边喊，貂蝉，吕布，吕布，貂蝉，怎么喊这俩名字？他知道啊，他不可能有别人的事啊，他不能进来高峰孙越，他不能那样啊，是不是啊？祸就起在貂蝉身上啊，一定是他俩人事啊。打前面一直到后边去，奔了自己的住宅，一问丫鬟，竟不敢说话的。有一老妈子说了：“您上凤仪亭瞧瞧去吧。”好嘞。腾腾腾腾腾，由打前院出来，直接奔这儿来，打开花园门，一眼就瞧见这俩人了，一个要抱，一个要推。董卓真急了：“则子，你好大的胆！”董卓气坏了啊！这可不行！一回头，墙边立着方天画戟，董卓抄起来了啊！我去你的吧！各位看过标枪吗？就是这么来的啊。